之前小宝不是想要个妹妹吗？以为这个事情只要不提他就会忘记了，结果他今天又提起了。什么时候给我生个妹妹？妹妹一时半会是生不出来，但哥哥可以马上有。啊，我们还是先去逛逛吧。哎呀，这留言区让我担心了。哎，晨晨，你家不是要换冰箱吗？荣升在平性领域可是很专业的，大品牌还是靠谱的。我听说荣升的胃药养鲜核心功能能让蔬菜水果在冰箱里再长7天呢。最近还有个养鲜功能升级的新品推出。是啊，就不用天天出门买菜了，老人用的多省心啊。妈妈，你还是帮球球哥哥买单吧，这样他就不用花钱了。你可真会替我省钱啊。